好，我们今天开始就是讲一下这个测序数据的一个分析的问题。因为之前的课里面我们已经说到了这个大规模测序里面最重要的还是最麻烦的，就是这个数据的这个分析。那么现在呢，大家可以看到的情况是，虽然二类测序这个市场上的概念也很多，但是真正的我说就到临床这种级别，就是很严格的应用级别上来讲，还是很少见。那它的主要的问题呢，在于测序精度率低。那么如果去找突变，往往来讲呢，检测到的突变是没有办法验证的。基因表达检测的假阳性、假阴性率也很高，而且呢，不同实验室、不同仪器出来结果是难以重现。这样的话呢，就给临床应用带来很大的困难。我们都知道，一个检验方法，它发了文章，其实还并不算数。要真的用于临床，它就不是说你能做出来一次，而是要四次都能够做出来，并且四次都要能够做好，都要做一样的。谁也不希望说自己得了病，到了医院里面说检查一下，这个检测的准确率只有50%或者只有60%，就看你的人品了。人品好，那你就检测结果是准确的；人品不好，那这个检测结果就是错误的。但是至于你的人品好不好，这个我也没办法判断，好完蛋，是吧？谁都希望这个样子，所以就是说呢，什么东西能够过 FDA 或者 CFDA 认证的，它都有一个标准，就是你的检验的这个特异性，这个特异性以及敏感度都要非常好，这个才可以。但是呢，我们到现在为止看到的是 FDA 迄今为止仅批准了一项测序，利用大规模测序的检测方法。而且还是针对一个单一的 CFTR 基因。而中国呢，2014年初的时候，叫停了基于这个二类测序的疾病诊断。后来呢，是以这个试点的名义，还是在开展，但是整个市场上也是表现相当的无序。而且呢，即便是无创产检，目前应该说是最广泛的。像基于二类测序的这样检验技术，全国呢大概是已经有几百万的人已经做过了，它的这个结果呢也被严重的质疑。因此呢，2013年的时候，中科院上海生命科学研究院的邱思龙研究员公开的发表这个言论，说基因咨询与诊断极易出现假阳性、假阴性，对接受测序者是极不负责的。那么当一个检验的方法，一种新的方法落到这样一种田地，我们不得不说是这样一种方法的悲哀。但是造成这种结果的原因究竟在什么地方，我们需要仔细的考虑一下。或者说我们首先来看一下真实的一些状况究竟糟糕到什么样的一种程度，才会使得专家们发出如此的言论。这是两篇一个是新英格兰医学杂志，一个是 Clinical Chemistry， 两个都是非常权威的杂志，医学杂志。那么这两篇文章里面的结论说了，这个无创产检对于21-3体和18-3体的误诊率在0.1%到0.2%，看起来很准确，但实际上根据卫计委公布的数据，中国实际的21-3体发病率仅有5%到6%，也就是说误诊率比发病率还要高几倍。那这样的一种检验，说实话跟不检没有什么差别。而事实上，由于0.1%到0.2%这种级别的疾病，完全可以通过什么呢？
完全可以通过一些市场化的一些卑劣的手段来获得很好可以往下的。比方说他可以宣称我们的检测准确率是 99.9%， 听起来够高了是不是？他全所有人报告系统全部的一概都写这个是阴性结果啊，你是正常的，所有人全部在写，根本不检测，它的准确率也是99.9%，对不对？大家想过没有？就是有的时候你可以，就是公众是很容易被误导的。你通过一些，哎，你不说假话，但是你把一个真话用另外的一种方式来说，还是蛮蒙人的。再比如说，像这种，我要做这个检测，我所有的人根本就不检测，我全部都填写阴性结果，然后呢，检测错了，我赔我一个人，我赔你100万。这个听起来这个企业是很有担当，是吧？检测错了，我赔你100万，蛮大一笔数，是吧？那么我们看看这个检测，目前来讲，市场上普遍的收费是多少呢？大概2000块钱一个人，5%-6%这些，我们就以5%大概来计算一下，我10000个人里面有5个会检测错，对不对？会错，我根本不检测。好，我需要赔多少钱？10000块钱，我需要赔500万，是不是？可是我总共收了多少钱？我一个人收2000块钱，10000个人我收2000万，对不对？所以我净赚1500万，对不对？就用这种方法，我告诉你，真的有很多的公司，它的检测就是胡检以后，对于那些降血的药物，它照样随便填一个数据上去，反正你也没有了解数据，反正你也不能说不错，你没证据说我错，死不对的。更严重的还在后面，像这个无创产检，我们知道，在前几次课里面我们有讲到，无创产检它检测的还是粒子的密度，对不对？粒子在染色体上的密度。如果我们要去检测特定突变的话，情况就变得更加严重。这是2015年初的时候，美国医学基因组织学院 ACMG 它组织了这个人外源基因测试。这个 ACMG 是何方神圣呢？你可以把它理解为美国基因检测行业的行业标准制度，所以这是一个非常权威的一个机构。它组织的外源基因测试呢是这样的：它找了57例病人，这57例病人有什么样的突变都是很清楚的，都已经通过其他方法已经确证了、确知的啊。然后呢，希望通过全基因组测序的数据去找到这个致病突变，而且这个致病突变早就被人研究透，非常透彻的。所以说在数据库里面是早就有的，结果就发现57例病人的外显基因测序数据中完全没有找到数据库中收入的任何基因突变，其他突变找到一大堆。所以说这项测试的证明了假阴性率是100%，你该查的一个都没查出来。然后呢，研究者详细的研究了一下为什么会出现这种状况，然后就发现只有7个基因是因为覆盖度不够导致分析失败。啊，这个你可以通过提高通量或者说提高这个实验的过程的这个步骤优化步骤来解决，其他呢都是因为算法不准确。这个地方我明明是测到，结果算法给我漏掉了，而不相关的突变给我找一大堆出来。所以说大家如果说现在出去在一些地方去测基因突变，其结果往往就跟测试差不多的，当然你的运气可能稍微好一点，因为任何一项检测它的假阴性率一般都不会是100%，总归你人品可能没那么差，是吧？可能还是有20%-30%的概率会对的，或者是
随机来做，人家来讲的话，50%是对的。那么这些情况，如果是用在这个病人身上的话，那就非常的非常的悲催了。那这个是我在TED演讲里面提到过的，我们2015年的时候实际处理过的一个例子。一个胰腺癌病人，他去了国家基因公司去查有什么样的这个突变可以用药，都说没有致癌突变，不适合用靶向药。然后他已经4期了，已经极晚期了，这个胰腺癌，如果不能用靶向药，基本上就没药可治。但是呢，我们查的真实情况是有致癌突变的，有这么两个致癌突变都可以有相应靶向药。结果呢，定过的靶向药刚送过来，这个病人就已经死掉了，真的是刚送到那一天就死掉了，所以我们都非常痛心。如果说他能够早一点找到我们，用比较准确的方法去测的话，就不至于这样了，对吧？那么乔布斯他也是，他其实用这个基因测序的方法，用全基因组测序的方法去测这个癌症的这个基因组，从而获得用药的指导。这个事情是乔布斯那个时候做的。他当时那个测序价格还是很高的，他花了10万美元去做了测序。他说：“我要么是第一个通过这种方式战胜癌症的人，那要么是最后一个因为这种方式死于癌症的人。”但是很可惜的是，这两点都没有做到，因为乔布斯的基因组测序压根就没有能够指导他的胰腺癌的治疗。没有得到任何有意义的信息，只是为业界炒了一次噱头而已。因此2012年底的时候 Nature 上面发了一篇 review， 公开了，就是说现在绝大多数基于测序的结果都不能被验证重复采纳或用于教育他人，造成迫在眉睫的可重复性危机。大家一听这话，你觉得这像是一个很有希望的新兴技术的样子吗？完全是这个骗钱了，对不对？完全是诈骗犯了。除了能发几篇燃病网的 Nature Science 文章以外，有什么用？对我们大众有什么用？是不是觉得瞬间觉得那几个报了名做 DIY 基因组测序的同学，感觉这个钱花的好冤枉，是吧？如果在别的地方，我们真的这钱花的是够冤枉。那现在测序仪器和实验流程早就是标准化的。问题在哪？问题的关键就在于数据分析。实际上你采集到的这么多数据是有效的，是真实可靠有效的，但是你的数据分析能力跟不上的话，那么就很糟糕了。那么很早以前呢，这个华盛顿大学基因组研究所主任 Elaine Burris 他就说，这个测序的挑战来自三个方面：怎样分析的更快更便宜，最重要的是更准确，对吧？失去了准确，其他一切东西都是这个无本之木。那么对于90%以上有参考基因组的这个有参考基因组的应用来讲，像我们一般来讲在医学领域所用到的这个应用，基本上都是有参考基因组，就是因为我们测人的嘛，人是有参考基因组，所以我们用 mapping 的策略。那 mapping 呢，我们是要把这一大堆的例子 mapping 到这个比对到基因组上，找到它的位置，根据这些位置的信息，我们去把 reads 堆起来，然后就可以去这个然后就可以去做这个突变的检测呀，
拷贝数变异，还有定量基因的这个 RNA 定量等等这样的事情。所以 MAP 就成了所有后面分析的基础，它就相当于一个房子的地基。如果这个房子的地基本身不稳固的话，那么你上面做再多的工作那都是扯淡。就好像这个大家看到这个照片可能还有点印象，这个事件是2009年的时候发生在上海的一个楼倒事件，整个楼房因为地基不稳整体倒塌，倒下去之后居然上面连一片这个破掉的玻璃都没有。所以你可以想想看这个楼房的建筑质量是蛮高的是吧，这个地上部分的建筑质量是很好的，但看得见的部分这个用了非常好的这个东西，所以后来这个玻璃厂后面几年的订单一下子就被全部的被运营了。哎，真的是这个质量是很好，对不对？咱们得承认这一点。但是你光是上面建筑质量好没有用的，你底下的根基地基没有打好，这种房子一样是不能住人，对不对？还好这还没住人呢就倒了，所以没有造成任何人员伤亡。这要是建起来了没倒，然后住进人了结果倒下去，那你这个就很恐怖了，对吧？就很可怕了。所以说 mapping 算法它的这个精度它的可靠性就非常重要。那么问题就来了，你现在一搜就有起码有30-40种 mapping 算法，那么 mapping 算法哪家强？所以就存在一个选择问题，对不对？那么事实上所有的这 mapping 算法都分为在数学原理上面分为两支，一支叫做 sink based algorithms， 跟 BLAST 一样，是吧？我们之前学过 BLAST 的原理就是弄出一个 seed 出来，然后找这个 seed 的完美匹配，这是很多 hotspot， 然后针对每个 hotspot 进行扩展搜索，确认最后的这个最优的地方。那么基于这样的思想呢，直接的 BLAST 开发，所以后来基于这样的思想开发出来一系列的这种算法。还有一种呢叫做 Real to Real Transform Based Algorithms， 简称 BWT 类的算法。这个 Real to Real Transform 大家需要做需要压缩文件的时候，比方说你做 IR 啊，用一些 7G 这样的一些压缩软件的时候，压缩你的文档的时候，基本上都是要用到这个，比如说 Real Transform 或类似的这样的一些算法。那么用这样的算法把它活用到了基因这个测序比对身上，就是这个 BWT 的算法。那么普遍来讲的话 ，sink-based algorithms 具有精度高、稳健性好的优点，但是它速度很慢。而 Real-to-Real Transform 这一类的算法，它的优势就是速度快，但是稳健性比较差，精度比较差。那么历史发展是这样的，在2009年之前，只有 sink-based algorithms， 那个时候其实测序仪还没有那么发达，当时。比方说，在2008年的时候，那个时候最好的测序仪，刚刚发布的就是通量最高的测序仪，大概是 GA2X。到2009年的时候呢 ，Solid 系统大概这个还比这个东西通量还要高一点点，啊，大概也就是说什么呢？一次测序你大概拿到300兆 reads 这个概念，一次测序就一个片子，大概可以在7天左右的时间，或者7到14天的这个时间里面。拿到这个300兆左右的例子，那么这么多例子，用一台高性能工作站来进行分析，用 sink-based algorithms 至少你要算上1-2个星期，至少的啊，可能还算不完，可能需要1个月的时间。所以呢，像这样的一些应用，
这种处理速度显然是跟不上这个分析的需要。你花了2星期的时间去测序，结果需要花1个月的时间去进行分析，还不一定分析得完。所以这个速度是不太够的。结果后来呢 ，Real-Sweet Transform 的 Base Algorithms， 它的两个经典的算法，一个是 BOT， 一个是 BWA， 这两个算法在2009年的时候发布。发布了之后呢，他们就实现了在一台高性能的工作站上面，用1-2天的时间就能够分析一个类，那么在1个星期之内可以把一个 flow cell 都给分析完。也就是说，你花了两个星期的时间去进行测序，然后呢，花1个星期的时间就可以分析完，分析的速度已经超过了这个测序的速度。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生物学家就不需要再去租用昂贵的超级计算机来进行计算，而是可以在自己的实验室里面处理完这样的数据啊。这就导致了从2009年开始，测序二代测序的大爆发。然后呢，这两篇文章的引用率也是超高的。目前来讲的话呢，BOT 系列和 BWA 系列这两个系列，它的市场占有率已经到达了95%以上，也说100篇文章里面有95篇会用这两个系列的这个算法，但他们这些算法下面还会分出一些特化的算法都算起来的话，都算进去的话，这两篇文章的这个引用率呢，现在基本上都已经过万了所以这种算法的进步，极大的促进了这个二代测序的应用。那么用于科研，其实进步差一点还不是特别大的问题，因为很多的错误呢是有一定随机性的，所以呢，只要通量够高，我们还是可以弥补很多的事情。所以说，在这个领域里面，这个通量可以弥补很多的事情。怎么说，一句遮百丑，对不对？那有的时候呢，你通量够高，你可以弥补很多事情。还有一点就是，科研是，我是找大面规律，我是找一个大的规律。比方说，很多的文章就是说我有一个correlation， 对不对？一个相关性，这个相关性不高无所谓，我有一点点的这个有一点点的这个相关性，然后它的这个只要这个 regression。是能够过批值的就可以，所以大家经常会听到尤其在社会学领域上面，经常有一些匪夷所思的一些结论，但是还蛮科学的，就是人家都能拿出这个科学证据。例如最典型的一个事情，就是几年前有一个说法，说你出生的这个月份和你的智商之间是有关系的。那发了文章呢？然后我把这篇文章找出来看，现在找着了。这以前的时候，我上研究生把这个课程的时候，我还专门把这篇文章再找出来。他那篇文章是怎么说呢？他调查了50万人，把50万人的这个出生的日期和这个和他们的智商是全部输进去，然后就有一个什么呢？几乎是平着的这么一条回归曲线 ，r 是等于0.00几，但是由于它的 n 实在是大的恐怖，50万人嘛，所以学过统计学，大家学过统计学的应该都知道，在这种情况下 ，P 值很容易小于0.00，甚至小于0.00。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之下，他这个研究者得出这样一个结论，没有什么问题。其实从数学上面来讲没有什么问题，它是显著的，是有相关性的。但是这种相关性弱到几乎忽略不计。它只能解释你智商的0.00几的这个智商的差别。所以说像这样的研究呢，这就是科学研究，这就是科研。科研是找大面规律，只要有一点相关性，你就可以下结论，没有问题。可是像这种事情弄到临床，弄到每一个个体身上，这个判断的风险就很大，对不对？如果说你告诉我你的出生这个月份，我就告诉你是个天才还是你是个笨蛋，你觉得这个
对你个体来讲有意义吗？对个体来讲是没有意义的，对吧？因为这种判断是非常不准确的。当我们说我们想把二代策略用到真正用到每一个人身上的时候，你就会开始在意它的准确度以及稳定性，对不对？好，不仅如此，不仅不同的耐用算法有很大的差异，我们来看一看，同一个数据集用五种不同的算法来进行计算，来进行 match， 仅仅就看 match 率，我们就可以看见 match 率就可以差一个以上。但不提这个最快的这个算法 ，match 率只有13.1%，而 BFast 或者 BLAST 这种比较老牌的、相对稳健的算法，是20%-30%。连 match 率都不一样，差这么远，你觉得结果能一样吗？结果肯定是不一样，对吧？而且差别应该是很大。不仅如此，同一个算法设置不同的参数，它的结果也会相差很远。而面对那么一大堆的复杂的参数，大家可能上网是看过一些资料，这个国际它的后面那个带参数可以带一大串，对不对？至于说你该选择什么样的参数，我估计你们看过那些资料的人都会觉得内心是崩溃。老司机会告诉你，要视不同的情况，要选择不同的参数。那至于什么情况你该选择什么参数呢？就算是人家老司机会讲，那也不意味着你作为一个新司机尤其是新手女司机。会愤怒，油门当刹车的这个事件已经够多了。所以就会造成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对不对？那么我们该听谁呢？目前主流的做法是看哪个顺眼就用哪个，或者是看大牛用什么咱也用，这显然是不科学的态度，对不对？没有评测，你怎么知道该用谁？而在国内，更多的一种现象是，我能装成功什么我就用什么，因为这些软件清一色的全是在 Linux 下面。你们有几个人是玩 Linux 能玩转的？打命令行。我们曾经开发过 Linux 下面的算法，结果全世界的人跟我就发来无数的邮件，说：“我这个 Linux， 你的程序为什么在我的 Linux 下装不上去，装都跑不了？”然后我们还觉得很奇怪呢，我们自己跑得好好的，为什么到你那儿就行了？后来发现这不是个别件，而是普遍现象。由于 Linux 它是个免费的东西，所以呢，它发行版有480多个发行版，每个发行版还有不同的版本号，每个版本号下面还有不同的这个编译器。编译器完了之后，你还有各种依赖控制，听着头皮发麻，对不对？而且全部是命令行安装，经常安装不了，你还要查半天的网络，为啥装不了？好像这个依赖库还有它依赖的依赖库，你还要先装，然后装好了之后还要合理的去设置环境变量，这才行。所以就简直是什么呢？我自己的感觉就是，装个软件你能把它装清楚，都能拿这个计算机系的学位，一点不夸张。你们去那个计算机系的话，是要学习，这是专门的 Linux 系统，是专门的课。所以说你能把它装成功，就已经是英雄了。能装成一个东西，可能要折腾几个星期，那是很正常的事。那还是你幸运。所以这些情况都是很蛋疼的，可以这样讲。你去到医院里去，你要做检测，实际上你想背后的这帮人，就是那些为装一个软件装了几个星期挠头不已的，
这些人的话，你敢把你的生命交给这样些人吗？或者说你敢把你的生命交给这样的一些技术吗？我相信任何这个脑袋这智商不为负数的人应该都不会感受这样的。那么还是刚才的 SMG 的组织的这个外向自主测序的测试，他们对其中15例病人的全外向自主数据用了5种算法去算突变，结果呢吻合率只有 26.8%， 也就是说只有 26.8% 的突变是5种算法都能够给出来的。问题是呢无一正确，我们刚才说了假阴性率100%，该找的这个致病突变一个都没找出来，5种算法都通通没找出来。这本身已经说明了所有以前的这些算法都不可靠。既然谁都靠不住，那只好我们自己动手封印出去。那么毛主席这个话说的非常到位，所以从2008年开始，我就开发自己开发这个代替算法。我开发了这个系列叫做 Fancy 系列，全称的是这个 Fast and Accurate Mapping Tool for Next Generation Sequencing。那么目前呢，已经有明确发表了，是到第二代，那么第三代呢已经做了隐性发表，那正式发表应该也不久了。那么它的原理呢，也是取自的，也就是说，我们既然要准确，对吧？我们自己开发，显然是要一个够准确的算法，别人的算法都不靠谱，就是因为它不准确嘛，用各种数学模型太快。在算法领域，大家都知道的，一般来讲，没有底层那个算法原理的突破的话，速度和精度一般是不可得兼的。你要速度就会比较粗略，你要精度那就好慢好慢好慢。那么我们的这个原理呢，我们的这个 Fancy 算法的原理是基于 C 的原理。这些图都是文章里面有的，所以大家可以去直接看我们文章就好了，更清楚一点。我们可以看见，它是把一个率打成这个不重叠的系的啊，可能最后一个会重叠，然后呢去做 hotspot， 然后呢再对 hotspot 进行最终演练。这么看起来，它的原理跟 BLAST 几乎是如出一辙，有一些小的改进，但实际上在计算科学上面，在计算的方法上面，我们做了很大幅度的改进。所以就把速度提高得非常厉害，它比 BLAST 起码是要快上大概1万倍以上的速度。准确度呢，由于我们采用了非常简单的，看起来非常简单，简单到几乎任何一个人都能够照着这个原理编出一个来，因此它的这个错误率就会，它的 mapping 错误率就非常低了。因为在这个 BLAST 这个原理框架之下，这个 seed base 的原理框架之下，你只有所有的 seed 全都里面都含有变异，跟那个参考精度对不上，你才可能会丢掉这个率，否则的话你就不可能丢掉。因此我们可以通过概率论的方法来进行计算。那么大家可以看到这边的这个 miss rate， 这是 log 10的 miss rate， 都可以到很轻松的到-10以下，而且在满足一定条件之下，比如 significance 一定，然后它的这个对于不同的这个测序仪给出来的 read 的长度不同的时候，读长不同的时候，只要满足这一个关系，就可以在数学上面100%保证。这个 read 一定会 mapping 到最合适的位置上去，100%保证。那其他没有一种算法能够做出这种保证。所以说，我们已经把这种
已经把准确度已经提高到了一论极限。比如说你以后的算法就算再厉害，你可以比我快，但是不可能再比我准。所以就是这是我们开发算法的时候的一个首要的这样一个考虑条件，我们已经达到了，比如说准确度是达到了。然后实际测试我们可以看见，就模拟的啊，对人的一号染色体进行模拟测序，在计算机上随机结，结完了之后随机往里面插入一些突变，模拟这个测序仪的错误，对不对？然后呢，把它带回去，我们看到我们的这个算法呢，能够基本上达到一个完美的状态，而其他的算法啊，比方说波器或者是 SRIM 像这种算法呢，都有离完美有的很远的距离。那其他的一些评价方法也是碾压其他所有算法。那么这么高的准确度意味着什么？意味着它的稳健性非常好。那么这是我们实验室自己做的数据，是一些这个癌症细胞或者癌症干细胞的微量元素的这个定量啊，以 RPM 为单位。同样一个细胞系都是 A549 细胞系。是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在每个图里面是有 X 轴和 Y 轴，是两个生物学重复，也就是说我们生物学重复是不同的人来养同样一个细胞，在当然是同样的也可以养，然后呢用不同的建模试剂盒来进行建模，送到不同的测序公司，用不同型号的测序仪来进行测序。看到这个情况啊，当然都是有名的这个测序。最后呢，就是你看什么条件都不一样，最后回来的数据通通就用我们的 fancy 这个算法来进行计算，最后得到定量的结果，然后来比一比，我们可以看见 R 都是0.98 0.99，起码在这样一个档次上。那大家如果是去看各种 Nature Science 的这种顶级刊物的文章的话，就可以发现，即便是技术重复，也就是说只养一瓶细胞，你建两次库，然后你去做两次测序，而且是在所有的条件全部相同的情况下，就是你用相同的试剂盒、相同的测序仪，就是同一台测序仪测出来的东西，而一般来讲也只有0.96，那已经是非常了不起的结果。一般是，如果是你的生物学重复，也就是0.9到0.92这样的概念。所以说，我们的这个重复性非常非常高啊，在什么东西都不同的情况之下，啊，还能做到这么高的重复性。以至于说什么呢，我们实验室新来一个学生，首先干两事，你先练这个测序建库，你把细胞养了，学会养细胞了，你在一个标准条件之下把细胞养了之后，然后测序做建库测序，最后和我们实验室做的以前做的非常好的 A549 测序数据来做一个比对，都用 A549。你 R 能做到0.98就算合格了，你可以接着做你的课题，如果做不到，那么你就还要练，做到为主。如果你要是几个月下来你都做不到0.98，那对不起了，这是我这儿你没法毕业了。那说明你的这个，那显然就是因为在我们这样的非常非常稳定的条件之下，你跟以前的结果有稍微大一点的差异，证明是你错了。因为这是我们是多少次以前的实验都是可以达到如此好的成绩。这事儿呢，在今年年中是6月份，在北京开了一次国际学术会议上面，我授出来这几个图，下面就有专家说这个我不信，我们实验室从来做不出来这么好的结果。我说这是我们实验室的常规，你做不到你就要被开除。我当时这个这么大气的回答，把底下的人都震惊了，回答。那我们真的是能做，因为我们有很好的算法，而且用不同的测序仪，用同样的算法，甚至你都可以得到非常好的可比的结果。我们都知道啊，Illumina 测序仪和 iPhone 两种测序仪，它的原理完全不一样，所以它的数据倾向也是不一样的。那我们来看一下，用这是我们同样同一管啊，
同一管 AOC 就在 mRNA 做 Illumina 测序和做 iCorner 这个测序拿过来的数据进行比较。右边这个是用 ProT 来进行传统算法 ProT 来进行这个 mapping 并且做定量，我们可以看见 Illumina 测序和 iCorner 测序它的这个整个定量结果是对不上对不起来的，是吧？但是我们对同样的数据用 FASTQ 重新跑了一遍，数据都是一样的，就算法不同。我们可以看见在整个动态范围之内基本上线性，我们是同一管 MR， 有一些随机误差是很正常，因为两种测序仪它的伦理毕竟不同，但是大致我们来说要在整个动态范围之内要大致是一个线性关系，这才对，是吧？因为你本来就是同一管。这也就是意味着如果用 fancy 的话，你可以重复前任结果，而无论你有什么测序，其实这也非常关键。因为我们往往一项研究它会持续好几年的时间，对不对？持续好几年的时间，那么测序仪可能会涉及换代，甚至这个测序的厂家都倒闭了，你以前的数据难道还要重新测一遍吗？有的时候就算你想测你没机会测了，因为那个病人已经死了，他留下的样本已经没有了，已经被是在上一次测序用完了，所以这样就会，如果你用 fancy 的话，你以前的数据都可以保留。那么为什么会导致这样的情况呢？很显然，就是因为 fancy 的 mapping 的这个效果和其他的算法 mapping 效果是很不一样的，所以导致定量上的差异。所以我们对同一个数据集用 fancy 和用其他的算法来进行。我们对比了两种，一个是 BWA， 一个是 BLAST， 我们可以看见这个比对效果有很大的差异，而且都是什么呢？都是往这个45度线下方偏。下方偏是什么意思？就是我们 fancy 能 mapping 到比较多的 reads， 而其他算法只能 mapping 到比较少的 reads， 而且在表达量比较低的基因上面有很明显的这个差别。所以说传统的算法对于低丰度的 mRNA 定量是失准的，很可能会误导你得出不符事实的结论。好，我们现在会先休息一下。